就在男人疯狂洗胃时，毒贩这边也察觉到了异常，他赶紧招呼手下，可早已为时已晚。一伙精锐杀手立即冲进来干掉了众人，果然套路无处不在，一场黑吃黑就此完成。本故事到此结束，接着带来另一个故事。小帅用马桶揣子酷吃猛扎，用尽吃爷的力气才把车窗给弄开，随即他迅速钻进闷闷车内。可奇怪的是，小帅并未偷到任何东西，只是把自己伪装成了车座。而下一秒，一对意乱情迷的男女就情不自禁地爬上了车，丝毫没有发现前面的不对劲。小帅见状立即用手机拍摄，谁料不慎碰到了手刹，导致闷闷车撞向了墙壁。狗男女瞬间慌了，急忙下车查看情况，可任凭他们想破脑袋，都没弄明白是怎么回事。就在此时，小美下意识望向车内，刚好发现了小帅惊慌的狱卒，于是女人急忙来到男人身边，拼命示意副驾有问题。大山这才明白发生了什么，他俩以为是个小偷，于是在小美的指挥下，男人酷吃将坐垫拽开，随后他便发现此人竟是丈夫小帅，现场气氛顿时尴尬无比。原本男人的目的就是捉奸，小美见状直接升起车玻璃，妄图把小帅锁在里面。可女人万万没想到，丈夫已经收集完了证据，想到自己有可能净身出户，小美顿时恶向胆边生，竟从后备箱拿来一桶汽油，显然是要活生生烧死丈夫。当看见汽油泼上来时，小帅终于慌了，开始大声进行阻止，却也彻底激怒了小美。他不顾大山的阻拦，将坐垫抢了过来，随后拿出火柴点燃。情势已经十分危险，小帅突然想通了，他要和这个毒妇刚到底。谁料下一秒，女人不慎掉落了火柴，熊熊烈焰瞬间燃起。这下小帅彻底不淡定了，拼命敲击着车玻璃，而小美则惊慌失措地逃走，只留下等死的小帅。男人知道不能坐以待毙，拿起马桶揣子开始使劲，结果越慌张越出错，车玻璃没有丝毫反应。小帅只好向后座爬去，所幸这里有他藏着的备用钥匙。于是就这样，男人幸运地逃出了闷闷车，等到了 FBI 的救援。故事的最后，小美因蓄意谋杀而被 FBI 绳之以法，至于绿了他的大山，则诚恳地过来表示道歉。只不过小帅在经历生死后，已经看淡了儿女情长。本故事到此结束。